韩国男团 HIGHLIGHTS 队长尹斗俊5月19日突然在个人社交账号中发表长文道歉，更配上一张全黑的照片，令粉丝一头雾水，不知道偶像突然这是怎么了。而事件也引起关注，后来才知道原来尹斗俊近日被指在网络上关注了曾暴打女友的网络节目主持人，更是他的粉丝，并有收看对方的视频，因此遭到大批网民批评，有人甚至表示对他感到非常失望。尹斗俊透露自己是通过粉丝留言才知道卷入了争议之中，解释未曾关注有关的主持人，只是因为自己喜欢看航海王及游戏，所以经过推荐后看过几个相关的视频。尹斗俊表示明白大家在担心什么，日后一定会更小心行事，向担心他的人道歉。另外，男团 TeenTop 的 Neo 也在5月19日透过个人社交账号道歉。据悉 ，Neo 曾透过该主持节目宣传新唱片，并在对话中提到尹斗俊是该主持人的粉丝，直接令到尹斗俊卷入这次的争议。Neo 指因为自己的失言，令到前辈遭到非议，感到很抱歉。搜狐视频韩流第一线综合报道。